爸，他是我们团里也算是新好孩男人，他要来唱这一首叫做《心碎》，台语叫做《心碎》，看谁我台语他袂认得。然后呢，你们就来听听看他怎样的把你们男生，人家都说女生多情啊，事实上我们的男人也是很多情的哦。你来听听看他怎么演唱这一首《心碎》，欢迎许宗伟先生出场演唱，谢谢。谢谢主持人。现场各位贵宾，大家好，大家晚安。Thank you.